哇哦，这是怎么越来越严重了？这个水泵的异响，直接我感觉快要炸了，这也太猛了吧 ！OK， 现在把这个小米智能鱼缸的水泵拆出来了，然后它是一个这样的小泵，这里的话可以打开清洗了一下，这里是一个有刀片的刀孔，然后现在给它加这个润滑油，看看有没有效果。从这里刀头进去一点，然后从这里上面排口进去一点，再加一点，然后轻轻的搅拌它，再把这个弄回来。现在的话里面感觉到有点滑滑的，看看能不能对这个造成一个润滑的作用的影响。弄好之后，然后把这个重新给插回去。OK， 已经换好，现在来启动看看，鱼缸启动，原神启动。小爱同学，智能鱼缸打开水泵3级。小爱同学，智能鱼缸打开水泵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坏了吗？手动打开3级水泵。哎。啊！我的天啊，真的可以！加了点润滑油进那个转动轴里面。哇，原来是真的是里面的转动轴发生了磨损，只要加润滑油就可以了，根本不用寄回去修，那么麻烦。哇 ，B 友太厉害了！我就是看了一个 B 友的评论，然后我刚好有一瓶小小的润滑油，那个是买剃须刀送的。哇，没想到还真行，不错不错，现在目前来说还是可以的。接下来就看看这几天运营的怎么样，然后持续更新吧。这个真的可以解决了这个小问题，点个赞给这个 B 友。